国立传统艺术中心2023年成功新秀舞台10月19就要开始演出咯。团契中心是邀请大家买票去欣赏这挂新生代戏剧演员的拍拼成果，对因来讲也是一种的鼓励。 台顶表演的是唐美云青年团歌戏团，这两个歌戏演员都是新生代的戏剧演员。还有京戏通欣赏，这是国立传统艺术中心主办的第7届2023成功新秀舞台。今年邀请12个剧团，计共14个新生代戏剧演员表演。这摆特别安排观众一张票，通看到2种不同的剧种。 我今天来，也许看到了京剧，也许看到了豫剧，看到了客家戏。我发现其他剧种也有它精彩迷人的地方。我们的演出是希望说，不同的戏曲的观众都能够去看到其他剧种的长处。 新秀舞台活动自2016年第1摆举办，今年第7届就要伫10月19开始演出。团契中心表示，因专注咧戏曲传承工课，这款的活动就是帮助这挂新的接班人，通有专属的舞台演出。传艺中心有一连串的培育我们传统戏曲人才的计划，好，譬如说我们从习艺生啦，哈。 入团青年入团的这个辅导啦，哈，还有外台戏功底的这个承办，其实都是希望培育哈年轻的新血人一起进来哈，将来为我们的传统戏曲界有更多的接班人。团契中心希望长期有咧欣赏戏剧的观众，通开始认捌这款新生代的演员。台湾出名歌戏演员唐美云发现，这几年以来，看歌戏的观众年龄层一直咧少年化，把戏剧推广予更加侪人知影，也是移动咧推广的工作。记者郭明霞、桂林台报报道。